庄子中讲了许多寓言故事，于丹教授认为这些寓言故事无论是尖酸刻薄还是讽刺挖苦，其中的奥秘只有一个，那就是大道合乎自然。庄子作为道家的代表人物，认为世间所有的道理法规都应该是人们心中最自然的本真，而用不着任何外在的形式。而代表儒家的孔子却告诉我们，礼仪是非常重要的。儒道如此不同，为什么于丹教授却认为儒道是相生互济的呢？在现代社会的激烈竞争中，我们怎样才能保持内心朴素的自然，而不会在大千世界里迷失了自我呢？请听北京师范大学于丹教授讲于丹庄子心得大道与自然。纵观整部庄子，所有的理论，所有的预言，其实只有一个奥秘，那就是大道合乎自然。其实在道家的理论中，人以大地为法，地以苍天为法，天以道为法，而道法自然。可以说世间万象合乎规律为最好，也就是说每一个人在世间每一件事之间的比较，没有单纯技巧高下之分，只有境界优劣之辨。那么境界取自于什么？只有一个标准，大道合乎自然。庄子在他的《至北游》里面托名这样的一个人，名字就叫至，大智慧去追问呢，追问什么才是人间的道。所以智呢，北游于玄水之上，见到了一个高人，叫做无为卫，他就去问这个人，说：“何思何虑则知道，何处何福则安道，何从何道则得道。”这个问题，这是人间质问。我们怎么样能够抓住这个道理？结果这个无为卫呢不说话，什么都没告诉他。他于是离开了这个玄水，又开始走白水的南岸，登胡阙之丘，见到了黄区另外一个高人，他又开始问他这样一段话：“我想向你请教三个问题，如何明白大道，如何安于大道，又如何获得大道。”我想告诉你我知道的，但是我却忘了我要说什么。所以这个人最后很郁闷，回到了皇帝宫中。回来以后，智又用这样三个问题问皇帝，皇帝的回答是什么呢？不要用心去思考，这才能明白大道，不要用心去动作，这才能安于大道，因为他们两者都不能通往大道。皇帝给他的回答是：无思无虑则知道，不思考你就会知道道了；无处无福则安道，不要考虑怎么样去处事，怎么样去安身立命，都不思考的时候，你就安于这个大道了；无从无道则得道，什么都不要去问，你就真正合乎道法了。也就是说，当我们忘却了一个一个坐标的参照，真正洞明自己的内心，我们会把握住人生独一无二的自己。其实在这个世界上，有太多太多的时候我们用来羡慕他人。所以庄子在他的秋水篇里面讲了这样的一个故事，说这个世界上啊，有一种一条腿的这么一种神物，叫做魁。这个魁啊特别羡慕玄，因为玄比他脚多，能够行走。玄呢又羡慕蛇，因为蛇呢没有脚，比他行走的还要快。蛇呢就羡慕风，因为风呢连形状都没有，但是比蛇要飞行的更快。风
又羡慕什么呢？风羡慕人的目光，因为目光所及，风没到，人目力已经到了。目光是不是最快的？目光最终羡慕一样东西，叫做目连心。目光羡慕的是人心。当目光未及的时候，人心可以到。我们的心中一动，有所思而心意已达，所以这就是庄子所说的魁连玄，玄连蛇，蛇连风，风连木，木连心。这个连，怜爱的怜，也就是羡慕喜欢，觉得别人的境界比自己高。其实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中都曾经有过榜样的力量，从小就叫榜样，过去叫榜样，今天叫偶像。也就是说，总会有一些人比我们完美，总让我们去羡慕，总想要成为别人。我们真的能成为别人吗？有这样一个寓言，说小老鼠觉得自己太渺小了，所以这一生希望找到最大的东西，所以抬头一看，什么大呀？莫大过于天呐。所以小老鼠呢就说，我人生的境界就是我要找到天的真谛，天无所畏惧，它太辽阔了，笼盖四野。所以他就去问天，说你是不是什么都不怕？我这么渺小，你能给我勇气吗？天告诉他说，我也有怕的，我就怕云彩，因为云是可以遮天蔽日的，太阳跟天空都可以被云朵秘密的遮住啊。所以说我有的怕，怕云。小老鼠觉得云更了不起啊，他就去找云了，说你都能遮天蔽日，你是天地之间最大的力量吧。云彩说，不是，我怕风，我好不容易把天遮得秘密的，哗，大风一吹，所谓云开而雾散，风过云飘，所以他说我还是有的怕。小老鼠嘚嘚嘚又跑去找风，说你力量太大了，天空上万物你可以抵挡，你没什么可怕的吧。风说，我有的怕，我怕墙，我天上的云彩都能吹过，但地上有堵墙我就绕不过去了，所以墙比我厉害。小老鼠就跑去找墙了，说你连风都挡得了啊，你是不是最坚强的？墙告诉了他一句令人非常惊诧的话，墙说，我最怕的就是老鼠，因为老鼠会从我的根基上一点一点地咬出很多墙洞来，有一天我这样伟岸巍峨的一面高墙就会因为若干个鼠洞而轰然倒塌。在这个时候，小老鼠恍然大悟，原来这个世界上最了不起的就是他自己。其实这样一番寻找，难道不是我们从小到大膜拜偶像，崇尚榜样，一生追逐，而最终发现自己内心的一个过程吗？每一个生命的个体虽然表面各异，但本质却是相同的。于丹教授认为，每个人的一生都是独特的，崇拜。所以其实在这个世界上太多太多的东西，一切机遇会来，一切风波会走，在每一个际遇中如何把握自己，这就是道家所说的合乎天地大道。庄子最终要提醒人的是叫做丧己于物，失性于俗者，谓之道智之名啊。一个人如果把自己迷失在物质世界中，一个人如果把自己的性情流失在世俗之中，这个人叫做道智之民，就是本与末彻底颠倒。所以在这儿说，我们真正要辨清的是外在的两个障碍，一是物质，二是世俗。物质往往是一种利益，可以迷失了我们很多的判断，而世俗往往是一种言论，是一种眼光，可以扰乱了我们的价值观。
果一个人丧己于物，真正于我呢？如果一个人迷自己的性情于世俗，那么这个人就彻底的找不到自己内心真正的价值与力量。人怎么样不丧失，怎么样不迷惑，就在于我们把眼前的每一件事情看作终将穿越。有很多美好的东西，我们享受当下，美好会过去。有很多苦难的事情，我们把它扛过去，苦难也会过去。这就是大家说，有一个国王，他曾经在梦中得到了一句真言，有人告诉他说，在世界上你只要记住一句话，这一生你将忘怀得失，在任何大宠大辱之境记住这句话。而他醒来的时候，他把这句话给忘了。哎呀，他说这怎么办呢？有一言可以行之终身呢，有这么一句话什么都能挺好了，这是什么呢？然后他就请宫中所有的钱财打造了一个巨大的钻戒，他跟自己所有的智慧大臣们讲，你们去给我找这句话，谁把这话找回来，我就把这个钻戒给谁。有一天，一位老臣跟他说，把你的钻戒先给我吧。他说你找到了吗？老臣不说话，拿过钻戒来，在上面戒环上刻了一句话，把钻戒又还给了国王，扬长而去。国王一看，恍然记起了梦里正是这句话，一句淡淡的话，叫做一切都会过去。其实这一句话是我们每个人都会记住的，光荣会过去，耻辱会过去，辉煌会过去，苦难会过去，我们身边一切只是过往，但是我们的生命穿越其中的时候，我们要追究每一个当下的质量。所以什么是真正的天地大道呢？大道无非是一种规则，每一个人年龄不同，境遇不同，学养不同，出身不同，别人的经验也许你可以借鉴，但是真正了解要懂得自己的心。所以庄子说，什么人在天地之间叫做善养生者呀？什么人是真正了解自己内心的人呢？他说，真正的善养生者若牧羊然，好像是放羊的人。你看看牧羊人挥着鞭子，他对整个羊群都很和善，但是他会打谁呢？鞭子落在什么羊身上？叫做视其后者而鞭之，一定要打落在最后的那个羊，前面的羊你都不用打，让最后的一名提快脚步，整个羊群就前进了。这个理论恰好映照了现代管理学一个家喻户晓的理论，大家知道叫牧童理论，对吧？也就是说，这样一个桶，比如它用很多块木板箍起来的，每一块板子有的高有的低，管理学的理论是说，这个杯子能够盛多少水永远不取决于最高的一块板子，而取决于最低的一块板子。人生牧羊也罢，牧童也罢，总有最后一批羊，总有最短一块板。所以这就是天地大道为什么没有共通的道理，而要靠每个人感悟呢？因为只有我们自己可以看清你最短的一块板子究竟是什么。什么样的人生是没有效率的呢？是那种损不足以益有余的人生。也就是说，有些人的眼睛永远看着自己最高一块板，永远看见自己领头的头羊，所以这个人有资本去炫耀，他总可以说我人生的最高分在哪里，你看我的头羊多么威风。但是后面的羊群已经在山坡上不知道丢了多少了，他还在看着头羊沾沾自喜。当他在说我最高的一块板高过常人多少分的时候，他不知道最低的一块板降低为零，他的桶中已经一滴水都不存了。所以只要问一问，我人生最后的那头羊是什么，
我最短的那块板在哪里。人生只有这种大智慧，为自己雪中送炭，而不要总在锦上添花。锦上添花是给别人看的，而雪中送炭是为自己的。从这样的道理再引申看这个世界，他说道德不废，安取仁义，性情不离，安用礼乐。这个世界上如果每一个人他的道德都在心中，用得着外在礼义规范吗？每一个人的性情如果不离散，不违背人的本真，用得着外在的礼乐吗？就好像我们现在看一看媒体上经常宣传的弘扬的很多的道德啊，我们现在有的时候这种正面的褒奖其实已经低于道德的底线。比如说很多地方说选孝子啊，说谁谁谁父母病榻在病榻旁边可以一守十年二十年，怎么样孝顺父母，这实际上用得着媒体表扬吗？这已经是一个做人的底线。也就是说，庄子认为在世间最朴素的就是人心中的本真，而不应该由外在一种嘈杂的声音刻意去提倡，刻意去弘扬。一旦到了那个份上，就说明我们已经跌破了底线了。庄子认为所有的道理法规无非就是人心中最自然的本真，是用不着任何外在的形式去刻意而为的。但孔子却认为礼仪对于一个人乃至一个国家都是非常重要的。庄子与孔子到底孰是孰非？我们又应该如何理解儒家与道家的不同呢？广告之后请继续收看于丹庄子心得大道与自然。庄子认为大道就是人心中最自然的本身，孔子却告诉我们礼仪是最重要的事情。庄子与孔子到底孰是孰非呢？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道家与儒家真正的不同。儒家是提倡礼义的，让每一个人凭外在的行为规范，以礼义去应对他人周旋社会，以外在的规矩准则缔造世界的和谐。而道家提倡每一个人遵循内心的道德，听从自在的声音，而不必有外在任何的刻意。可以说儒道相生相继，孕育中国人格。但儒家教给我们在世间的进入一个人的自我实现，在土地上扎根。道家教我们在世间的出世，也就是说人格的超越，让我们在天空上有飞翔的翅膀。那么儒家教给我们的是在土地上践行的能力，所以人跟人之间要有礼义。而道家告诉我们的是天空上飞翔的理想，所以每一个人要遵守内心的道德。所以其实这两者以我们今人的眼光来看并不偏废，尽管儒道之间有些冲突，有些观点之间看起来是矛盾的，但是当应用于每一个人的时候，当我们追问自己内心的长与短的时候，无非它形成了一种互补。也就是说在这个世界上真正重要的莫过于认知自己，以自己的生命合乎大道，这会让我们少走很多很多的弯路。很多时候我们不是输在自己奔跑的速度上，而是输在自己的智商上。有这么一个寓言，说是羚羊啊，我们都知道羚羊挂角无迹可求，羚羊是世间奔跑最机敏最灵巧的动物之一，它欺负乌龟跟乌龟非要赛跑。
你想想，这个道理不是摆在那儿的。林良呢也不厚道，你去胜一场肯定要赢的比赛，去挑战，说我跟你赛跑。乌龟居然就答应了，头一天答应说，第二天早晨，咱们开始在同一起跑线上赛跑。于是羚羊跟乌龟站在同一个起跑线上，羚羊见识的就窜出去了，看都没看乌龟就窜出去了。他急匆匆的奔跑到了一段，停下来很得意的叫了一声，说小乌龟你在哪儿呢？突然他就听见离他不远的草丛里面慢吞吞的乌龟说，我在这儿呢，接着跑吧。羚羊吓了一大跳，怎么在他之前呢？这羚羊开始撒腿又跑，又跑了一段，说小乌龟你跟上我了吗？突然他又听见比他远几步的草丛里面小乌龟慢悠悠地说，我已经超过你了，你赶紧跑吧。这羚羊就开始很惶惑了，又跑一段，再问乌龟应声而答，还比他要早几步。羚羊最后在极度沮丧之中跑到了终点，发现乌龟还在他之前。真的是如此吗？羚羊承认自己败了，自己的速度毫无用处，但是他不知道真正的秘密是头一天晚上说好这个约定之后，乌龟就把他整个家族都调动起来了，然后在他要经过的奔跑的这个路上，隔不远就有一个乌龟，也就是说十几只乌龟早早的有一个就在终点在领先几步的地方等着。羚羊跑到哪儿一问，就有一只乌龟应声而答，说我超过你了。而最后羚羊就败给了这样一个假象，他真心的承认自己失败。这是一个什么样的道理？他告诉我们，在这个世界上，智力比速度更重要，判断力比技巧更高明。庄子的看法认为这个世界返璞归真呢，也就是说要把很多外在提倡的道德先都少一点，不要过分的相信很多炫耀的技巧，让我们回到最朴素最本初的这种世界。他甚至对这个世界有一个激烈的一种说法，大家都知道，叫做窃钩者诛，窃国者为诸侯，而诸侯之门仁义存焉。他认为在这个世界上，由于我们的机巧之心太盛，人人都在角逐，这种小的竞技角逐，大到了真正成为一个大竞争的时候，就可能出现窃国者。那么他举到一个人，就是田成子，这个人是齐国的大夫陈恒，在鲁哀公十四年的时候，他杀了齐典公，夺取了齐国，但是他在齐国称雄，一直传十二世。所以庄子举这个道理，说田成子这个人，他能够杀了这个国君，篡取了一个国家，所以虽然他身为盗贼，但是他可以处圣贤之名。这个世界，难道我们能够相信这一切吗？现代社会竞争激烈，甚至有人不择手段获取利益和名誉。于丹教授认为，庄子对于我们现代人的意义就在于多一些内心朴素自然的淡泊，少一些投机取巧的刻意行为，否则我们则有可能在这个当今世界里迷失了自己。但我们怎样才能让自己有限的生命真正进入自然的大道之中呢？我们怎么样才能让自己有限的一个流光真正进入不废大道的自然呢？庄子说，虚无恬淡乃何天德。一个人自己的行为做到虚无恬淡了，让心静下来不慌乱，这就合乎天德。在很多时候，生命是会陷入绝境的，陷入绝境之后，只有依靠我们明确的判断，
和心底的冷静才能使我们真正走出去。在这个时候，究竟是谁引领了我们的心？我曾经看过一个真实的故事，说有一批考古的地质学系的学生跟随他们的教授去探一个千年古洞，在这个古洞中传说有水晶石的生成，所以呢他们一直想要进去看一看，但是也说这个古洞非常幽深，很多人进去出不来，所以大家把这个地方视为绝境。所以这些学生呢就带了很多很多的装备，照明的灯啊，火把呀，啊，很多很多的这个包括指南针呀，全都带好了。那么他们在教授的引领下就进入了这个洞，这个洞果然峰回路转，一重洞便是一重洞天，所以他们就一层一层的翻越，一层一层的跨越，最后终于走到了洞的最深处，看到了他们梦寐中的水晶石。当他们看到所有这些水晶石的时候，惊为奇观呢，大家觉得真是不枉此行啊，然后他们就取样啊看呀，全都惊叹之后，忽然发现这么多的洞口几乎一样，几乎每一个洞口都能通着一条出去的路，怎么走出去？这些学生突然之间就慌乱，才发现抵达这里是需要代价的，已经不便来时路。这个时候呢，他们的教授就淡淡地说了一声，说哎，这里头还是有前人留下来的标志的，你看有一个路口上有石灰石画着的印记，我们顺着这里走出去。然后大家就往外走，教授拿着一盏灯，每走一段他就惊呼说，哎，这里还有前人的印记，他总是第一个发现印记的人。然后大家就跟着他顺着一个一个石灰石的印记终于走出来了，终于又看见阳光的时候，学生们一下就瘫在地上，有人就大哭起来说，绝境逢生，如果没有前人的引导，我们就根本走不出来了。这个时候教授默默地从他兜里面掏出来只剩了一石灰石，其实进来的所有的标志是这个教授一路画过来，本来没有前人的引导，本来他们探的就是一处绝境，本来他们就有走不出去的危险，但是是靠了自己的用心，顺着自己的心路把他们又带出了这道绝境。其实这就好像是人一生的历练，当我们为了一个辉煌的目标，或者为了一个诱惑的物质利益，我们都有可能忘记风险，在一路上不做标识就一头扎将进去，到最后我们会发现没有退路。回顾所来径，苍苍横翠微，当我们已经不辨来时路的时候，还有能力让我们回到本初重见阳光吗？在这个时候我们才想到，来的时候为什么凭着一种激情，凭着一个目标的吸引，而忘记给自己的退路做一点记号。其实这就是我们在大千世界中真正的迷失。有一个寓言说，一个年轻人跟睿智的老者打赌，他手里抓了一只小小的小雏鸟握在手中，他说，智者，既然你能够洞悉一切，你现在告诉我，我手中的这个弱小的鸟他是死还是活呢？这个年轻人认为他胜券在握，他想，老人如果说鸟是活的，他食指轻轻一动就能把小鸟掐死，如果老人说小鸟已经死了，他手心一张小鸟就会放飞，老人一定会输了。这个自以为聪明的年轻人是否能把睿智的老人难倒？而这位老人又做出了什么样的回答？老人的答案会给我们的人生一个怎样的启示呢？广告之后请继续收看于丹庄子心得，大道与自然。有一个寓言说，一个年轻人跟睿智的老者打赌，他手里抓了一只小小的
小雏鸟握在手中。他说：智者，既然你能够洞悉一切，你现在告诉我，我手中的这个弱小的鸟，它是死还是活呢？这个年轻人认为他胜券在握，他想，老人如果说鸟是活的，他食指轻轻一动就能把小鸟掐死；如果老人说小鸟已经死了，他手心一张小鸟就会放飞，老人一定会输了。这个时候老人淡淡的对他说了一句话，叫做生命在你手中。每一个人的生命无异于这样一只小鸟，每一个人面对这只小鸟，可生可死，可以有我们的天地之心。所以有太多太多的故事假托于预言和智者。在天道篇里面他说，过去啊，尧这个在跟舜问答的时候，分别两个人代表了不同的态度。舜先来问尧说，请问呢，你是怎么样去治天下的，你用什么样的心面对世界。尧就回答了，他说，我呀，不傲无靠，无依无靠的人我从来不轻视他们，不废贫民，我对那些个穷苦伶仃的人我从来不抛弃他们，我对小孩子抱有悲悯之心，我对那些个妇女弱势群体我都怀着一种怜悯。那么我对于所有的这些人以这样的心去面对，这就是我的用心了。尧的观点其实代表了儒家，就是对整个世界的宽和悲悯，尤其是同情弱势群体。舜给了他一个评价，说美则美矣而为大也，说你的这番心意对这个世界来讲是善良的，是美好的，但是境界不够扩大。那么尧就问他说，然则何如啊，你所说的大又是什么样呢？那么舜就说了，他说，天德而初宁，日月照而四时行。他说天就生成在哪儿，大地是平静的，太阳月亮轮番的照耀着世间，四时周行不堕，整个这个世界就是在这样一直运转着。若昼夜而有经，云行而雨施矣。这个世界好像是白天黑夜有它明显的轮转界限，天空有云，大地就有雨，也就是说世界的一切自然而然，这就是我所谓的大。听完了他这个话，尧说，我明白了，我所说的那番心合的只是人间道，而你所说的这番心合的是天之道，那么天之道才是大道。可以说整个的外在世界就是人生最好的老师，只有你自己浸淫其中，真正去感知了所谓的一花一世界，一叶一菩提，在花花草草上有所彻悟，那我们就洞悉了万物之理。曾经有一个预言说，一位老酋长给他部落里的年轻人说，你们去远行吧，闯荡你的一生，这一生我只要给你六个字就够了，我先给你们每个人一张纸条，写着前三个字，你们出去到世界上，等到你们建功立业以后回来找我取后三个字。这些年轻人拿着一个小小的纸条走向了天地四海，他们经历了各自的荣辱磨难，在每一个时刻他们会看到这三个字，简简单单地写着不要怕。人不要怕，任何都能闯过去。等到他们人过中年，已经有了功勋或者一贫如洗的时候，当他们已经穿越了太多太多错失的机遇或者可以从头再来的关卡的时候，他们带着或者是风霜或者是荣耀
回来找老酋长要后三个字，他们看到的后三个字是不要毁。也就是说，人的前半生不要怕，后半生不要悔。我们在这个世界上无所畏惧，也无可懊悔。其实人生无非是尽心尽力，如此而已。西方的哲言，东方的智人，天地大道合于此理。生命有限，流光苦短，而在天地之间，我们每一个人的心或儒或道，合乎自然大法，最终每一个生命的成全，就是这一句话，每一个人的生命在我们自己的手中。